回来台视午间新闻，台风来袭，阳明山上的风雨逐渐增强了。虽然游客人数明显减少，但是在文化大学附近还是有许多住宿的学生。他们一出门呢，伞直接被吹到开花。而气象局预估晚一点风势还会更强，要注意自身安全。 撑着伞走在路上，一阵风刮过来，雨伞瞬间被吹到开花。米塔台风来势汹汹，阳明山也刮起强风，路树被吹得东倒西歪。上山游客明显减少，只剩下住宿的学生。有时候会突然很大的风，然后车子会晃一下。买一些泡面和水啊。 文化大学外头商圈店家几乎都没有营业，只剩一家早餐店。老板娘说，跟平常正常上课的时间比较，生意真的差很多。打算早早收摊，赶快去做好防台。哦，这差很多，都没有看到人呢。等听说晚一点风还会比较大嘛，我马上收了。不过山上也有店家贴心的说，担心民众没有东西吃，因此还会营业到中午。因为要服务留在学校的学生。 防台的话，就是让员工提早下班，就不要让员工淋到雨这样。 从早上开始，在阳明山呢就已经可以陆续的感受到降雨还有强阵风了。那我们现在的位置呢是在文化大学里面。其实学生呢原本都是有撑伞的，但是因为风雨实在太大了，伞呢都被吹花了。学生呢直接就干脆把伞呢是丢在地上，赶快跑回去宿舍躲雨。阳明山一早刮起了6级阵风，但气象局表示晚一点可能平均风势还会来到7级以上。风雨越晚越强，如果没有必要，千万不要上山，外出活动也要注意自身安全。记者杜鹃、张彤、林品忠、杨文豪台北报道。